甄嬛凭啥能成经典大女主？学会人家这8不做，如意都能当太后。一不无谓争辩，甄嬛面对误解和非议时，从不会跟着对方的逻辑为自己辩解，百口莫辩这种事儿不会出现在嬛嬛身上，她始终走在自己的节奏里。被人举报和温太医有私，她没着急上火，上来先是找到了绯闻的突破口，一击即中。二不说狠话，甄嬛不管是在什么情况下，从不放狠话，对谁都留有余地。最明智的一次就是出宫前告别四大爷那段，即便已经心死，也还是说了一段诀别术，这也给他日后留了回宫的后路。努力加餐，勿念情，近水伤生，与君长绝。试想他来一句，其实刚愎自用、薄情寡性、自私虚伪的是你，疑心深重的更是你。哎妈，这不得直接刺自尽。三不蓄意讨好，甄嬛不会刻意去讨好任何人，即便是面对比自己位分高的嫔妃，也是从容不迫、不卑不亢。一句人情世故，既然无法周全所有人，就只能周全自己了。直到现在都是能把人骂醒的金句。他清楚人际关系的本质是利益互换，面上的讨好没啥大用。四不做恋爱脑，从甄嬛的爱情里最能看到一点，爱人先爱己。他从不会围着男人转，一边享受恋爱，一边享受生活，从不把对方当自己世界的中心，没了他一样转。五不自轻自贱，甄嬛不管是得宠也好，失宠也罢，她从不会自轻自贱的摆烂，即便是被贬为庶人，带发修行，也依然保持尊严，不卑不亢。小鸟差就差在这儿了，连自己都轻贱了自己，别人谁还会看得起你呢？六不盲猜，不瞎想，甄嬛从不会去盲目猜测别人的想法，而是细致观察，理智分析，加上她从不会像小鸟那样被外界因素影响，瞎琢磨瞎想，自己给自己添堵。甄嬛即便是陷入困境，也都是沉着冷静的分析，这也是她能多次死里逃生的重要倚仗。七不用疑人，甄嬛的御下之术也是一绝，本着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的原则，很多事儿越多想越容易生事儿，疑心易生暗鬼。甄嬛能一路闯到最后，用人不疑，益处多多。八不自我贬低，嬛嬛的秘诀就是每天早上默念3遍我能行，她从来不会质疑自己的能力，这也给她提供了绝对的自信和勇气。要是被一点小事就吓馁了，哪能成大事呢？都学起来。什么？原来《甄嬛传》里最能装傻的人不是纯儿，而是她。最初刷《甄嬛传》，觉得剧里最单纯的人是纯儿，后来发现她其实是个新机构，而如今咱又发现了个大猫腻，原来装傻的不只有纯儿，还有那个每集都露面的老邓四大爷。真以为四大爷不知道后宫的勾心斗角？不，他门儿清，就看他想不想管了。后宫的弯弯绕绕，他根本不在乎。每次四大爷有大动作时，都是疑心后宫和前朝瓜葛着。华妃失宠有一半是自己作的，有一半是被年家牵连的。四大爷自始至终都在提防这个女人。即便给她恩宠，给她协理6宫之权，都是权衡之策。于是有了那出和嬛嬛的联手戏华妃，甄嬛挑衅宋之，四大爷趁机把她送去蓬莱州避难，自己则是除掉了敦亲王一派，重创年羹尧。华妃一直都和前朝的年羹尧瓜葛着，买卖官爵，收受贿赂，也有她的一份力。因此四大爷严惩华妃，也是有前朝的怨气在里面。而甄嬛前期失宠，也不仅仅是宜修那出破绽百出的纯元故一举。四大爷一个9子夺嫡的胜利者，不可能傻到这点猫腻都看不出。只是这时候的甄嬛一次次踩在了他的底线上，才被禁了足。年家倒台，四大爷对年羹尧、党羽、汪景祺、钱明士等人赶尽杀绝。甄爸觉得皇上此举太过残忍，甄嬛也觉得老爹说的对，这让四大爷觉得他多番插手朝政，自己虽然默许，但是绝对不允许你不顺从朕，不跟朕一个想法。而且嬛嬛还去冷宫告诉了华妃欢宜香的事儿，戳破了四大爷的爱兰人设。皇上本就对施兰有愧，他冷宫触壁而亡，九泉不宁，他心里更加过意不去。加上他确实也冒犯了纯元皇后在天之灵，这才拿甄嬛开了刀，警示所有人。此外，就连皇后都难能幸免。宜修去母夺子后，一直在笼络前朝大臣，想增加3旦的呼声，给人立为太子。可惜三阿哥只会长高，其余除了追着银贵人跑，啥也不会。甄嬛设计吸了推举，虽说破绽百出，但四大爷就和纯元顾一举一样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给宜修关了禁闭，就因为他手伸向了前朝。加上纯元之死，直接来了一波死生不复相见的绝杀，看似是不重要的小细节，却成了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啊！妈耶，竟然有这么多人知道甄嬛和果子狸的私情，这情报局别太离谱。一玉娆，想不到吧，咱小妹也是清楚长姐猫腻的人。当初甄爸获罪，全家流放宁古塔，要不是有果子狸照拂，早就不行了。按理说甄嬛跟着王爷也没什么交集，而甄远道一向清廉，在朝堂上也从不站队，这里本就疑点重重，后面又闹了一出小象事件，以及甄嬛要被送去和亲事件，果子狸的种种表现，心细如他，怎么会看不出来？甚至到后面他都清楚双生子是老17的娃了。二肾背了，他心仪玉娆，可皇上也看上了玉娆，走投无路的他找到果子狸商量，果果说咱们再怎么争也争不过皇上。站在肾背的角度一分析，就有了猫腻。
当年华妃刁难甄嬛是果子狸英雄救美，后来小象事件，果果并没有那么想娶浣碧，而是说自己有个心仪的女子，不能娶浣碧当嫡福晋。加上和亲事件，果果宁抗性命也要追出关外，做兄弟的咋能不懂这份情？三端妃，一格殿娘娘知道甄国恋全靠一双慧眼，在滴血验亲局中，宜修提出滴血验亲，端妃把甄嬛的慌张尽收眼底。这时候的她就知道六阿哥的身世绝不简单，甄嬛确有私通之嫌，但出轨对象不是温实初。这时候的她还不知道狂徒是果子狸，直到后面果子狸死后，甄嬛摔伤了腿，这是人尽皆知的事儿。加上甄嬛在圆明园禁足的时候，四大爷都是找端妃侍寝，还天天失眠。作为枕边人的她，咋可能察觉不出里面的猫腻？四孟静娴，她嫁给果子狸后，发现果果并没有传闻中那么爱浣碧，女人的第六感告诉她里面有大瓜。在跟着果果进宫后，她还对着甄嬛一顿试探，真可谓是心细如发了。五叶澜依，她偷听到了果子拉着甄嬛诉衷肠，事后还用猫冲撞了她的胎，差点给小果弄没了。这时候她认为是甄嬛当了负心人，直到夏邑偷摸刺六阿哥的指尖血，甄嬛承认，她才知道这是果果的娃。六四大爷，甄嬛回宫后，宜修一直提醒她注意双生子血统，四大爷不信，直到滴血验亲闹幺蛾子，夏邑听到了摩格跟甄嬛的对话，果子里有种种反常。这时候他只是疑心果果觊觎自己的女人，直到玉娆爆出六阿哥和袁彻长得像，他才彻底怀疑上了果环。七温太医，作为甄嬛的头号舔狗，他可是伤了个透心凉呀，直接在流云峰撞见果环了。除了这7个人，甄嬛果子狸作为当事人肯定是知道，以及周边的浣碧、阿锦、崔槿汐、苏培盛都清楚，前3个人是知道全过程的，而老苏是后面自己猜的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宝子们下期想看什么，记得在评论区里留言翻牌子哦。《甄嬛传》3大巅峰局，随便一个都是宫斗界的王炸。一滴血验亲局，它可是全剧第1大局，也是细节最多、时长最长的一局。看似是瓜六带头举报甄嬛私通，实则背后是宜修和瓜家是主谋，安陵容是助推，而甄嬛这个被告人也是早有预谋。滴血验亲局前涂指甲、混淆视听，局中智商一直在线，在宜修战队眼皮子底下上演一出局中局。甄嬛回宫的主要目的是为了救蒙冤的甄爸，还甄家一个清白。可四大爷却以瓜尔佳氏暂时无戏可查，和瓜六并无大错为由推脱了。即便他已经成了贵妃，也依旧不能和父亲见面。滴血验亲事件直接给了甄嬛一个理由，彻底除掉瓜家，报仇雪恨，同时又给了双生子清白身份，以平流言，绝除后患。兵行险招才能绝处逢生。可惜安陵容太毒辣，弄残了温实初，送走了梅姐姐，甄嬛此战到底是输了。二纯元故一局。宜修这一局可谓是漏洞百出，可四大爷呢偏偏信了他的邪。纯元皇后是皇上心尖尖上的人，甄嬛是他的替身，宜修这一招无疑是戳破了这层滤镜。四大爷不是不清楚这是宜修的设计，而且这时候的甄嬛已经踩到了他的底线，又是插手朝政，又是逼死华妃的，加上甄爸被陷害的事儿，让俩人在政见上不合，于是他才新账旧账一起算，惩治了甄嬛。而甄嬛这波也是中了宜修的圈套。皇娘放心，臣妾已经准备妥当。只是婉贵人册封当日的吉服来不及改制，臣妾便让礼部拿静妃封嫔时的吉服改制了。皇后当着太后的面说把静嫔封妃的吉服给甄嬛改，太后也是点了头的，这让甄嬛觉得可以借穿他人服制，这才上了当啊。三假孕争宠局，这局可以说是曹齐墨和华妃的著名代表作，从安插人手到故意攒局，曹齐墨自身入局，一步步引着眉庄入局。太医院医科圣手江澄江慎全是华妃的人，刘本和茯苓也是他们暗中埋的线，加上张远盼是宜修的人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这局就成了。眉庄要娃心切，就这样上了人家的当。四大爷知道这是个局，但他更失望于眉庄的能力表现，直接压下，不了了之了。四枚就这样断了缘分，再没能回到从前。《甄嬛传》3大暗线局，最后一件忙坏了甄嬛，差一步都是死。一巫蛊离间局，这是宜修对安小鸟和甄嬛展开的针对性行动。安陵容被华妃刁难，被迫献曲卖艺，甄嬛不放心她一个人，便也跟着去了。事后华妃打赏了他2人，一人一个玉坠子。这事儿宜修也听说了，小鸟身边的宝娟就是他的人。从眼线口中得知安陵容偷摸扎小人，行巫蛊之术，便一早跑过来揭发。期间宜修先是告知了他被发现后的后果，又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的劝说，加上之前安爸犯事也是宜修帮的他，小鸟自然就会更加感激宜修。当他一问是谁报信，宜修说是他的好姐妹，这矛头已经开始指向甄嬛了。加上宝娟一挑拨说是菊清告密，小鸟就信了，觉得是甄嬛派人监视他，还要置他于死地，这才跟人彻底离了心。不得不说，这波宝娟这个暗线埋得妙啊。二王者屠龙局，甄嬛和叶澜依联手屠龙，这里面用到的人脉非常广。
甄嬛调走了养心殿外所有人，给拽妃提供环境优势，金丹一下肚就差催化了。除了他俩主力，还有苏培盛的暗中帮忙。小允子除掉了四大爷唯一的眼线下意，安陵容生前提供的迷情香，还有卫林从中帮衬，而且还有很多的细节值得深扒。四大爷为啥扯不动黄带子？四大爷突然死了，怎么没人怀疑熹贵妃？四旦为啥没露面？等等，不得不说，甄嬛这出屠龙局的暗线错综复杂呀。3. 夜探闲夜格局。这一局是甄嬛前期最忙的局，一晚上干了7件事，可把我们嬛嬛给累坏了。先前曹琴墨抓住了烧纸的浣碧，便以这个为把柄策反了他。心思敏捷的甄嬛没多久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儿，所以他出手的第一件事就是揪出内奸，用一盒密合香成功调出了浣碧，也收买了一波曹琴墨。通过这俩人把华妃引进圈套，他自己又是忙着见静妃硬刚华妃，收买方若姑姑带走侍卫的，一通忙活才见到眉庄。事后还意外遇到了天赐良缘果子狸，算是狠狠的满足了一波他的成就感啊！这时候他已经对果果动心了，所以才没收走小象，不然后面怎么勾搭到手呢？哈哈！《甄嬛传》4大蠢局看似漏洞百出，实则给人性拿捏的死死的。吸了推局，这一局可谓是嬛嬛宫斗史上准备最不充足的一回了，漏洞百出不说，差点给自己搭进去。甄嬛用一个本就保不住的孩子碰瓷儿光杆司令宜修，皇上不是没察觉。要知道甄嬛醒来之前这段时间，听听皇上对甄嬛的称呼转变，从嬛嬛变成了熹贵妃，就知道宜修早已经有过自证了。而四大爷也在考虑其中的利弊。甄嬛这个局重点在人心，关键是看皇上信谁。皇上本身就是这局的最大棋子，他疑心甄嬛杀害亲子嫁祸皇后，又觉得宜修心狠手辣的事儿不止一件，这信任指数基本上5-5开。要不是有胧月力挽狂澜，甄嬛不好收场啊。2. 去母夺子局。这局是宜修早在刚进宫时就琢磨好的。他作为多勒么队长，之所以允许齐妃生下孩子，就是想着玩波养猪流。前期他利用齐妃忌惮甄嬛有孕的心理，派出小鸟撺掇人家给甄嬛下家猪桃花粉，成功把3蛋攥在了手里，让齐妃这个生母见不到孩子，形同空气。可齐妃还是太蠢，趁着宜修市集的空档，偷偷去见3阿哥，还说了大逆不道的言论，被简秋告发，成功断了自己的一切后路。宜修最烦有人忌惮自己志在必得的太后位置，借着拽妃得宠的事儿撺掇人家下手。齐妃是个只会实名制下毒的，一下就中了宜修的圈套，断送了自己，折了翠果，还把好不容易养大的儿子拱手送人了。3. 惊婚5局。这局看似高端，实际上处处是陷阱杀招，全是伤敌1000自损12000的坑。曹琴墨自己以身入局，在场所有人都能看出他的心思，连皇上都是清楚的。他逼甄嬛跳惊婚舞，跳不跳都是坑。甄嬛侥幸过关，幸好是有果郡王等人的帮衬，加上他自己长了一张巧嘴儿。但其实这个局的关键不在于甄嬛，而是给华妃的娄东赋做铺垫，想让他重获圣宠。要知道纯元这个工具人，连宜修都不是100%用成功，就别说根本不知内幕的华妃一派了。为了这么一出，曹琴墨自己冒犯了纯元，被批斗不说，还让四大爷察觉到了华妃，也就是年家和敦亲王瓜葛着，于是他慢慢揪出了这条利益线，逐个击破。4. 木薯粉局。这个局本身他就漏风，不打心理战，纯纯的栽赃嫁祸。曹琴墨自己话术不缜密就算了，甄嬛也没作案动机呀，四大爷根本就不信。可甄嬛是吃了哑巴亏的，他不敢说自己遇到了果郡王，不然就是必死无疑，所以他越不敢说，对方越嚣张，越要把黑锅往他头上扣。幸好有端妃这个变数，不然甄嬛很可能就有口难辩，被禁足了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宝子们下期想看什么，记得在评论区里留言翻牌子哟。